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5周年名家作品展在香港会展中心开幕，展期6天。展览共展出120余幅作品，其中100幅来自内地的典藏精品，出自齐白石、徐悲鸿、李可艳、傅普石、吴冠中等中国近现代著名书画家之手，很多作品是首次来港展出。另有20余幅作品由港澳当代知名艺术家姚宗颐、林天恒、蔡豪杰等人创作。早上醒，期待光能到，新的一天来到，阳光洒满。太阳，太阳，给我希望和光芒。无论何时何地，你总在身旁。黑夜虽来临，但我不孤单，太阳记着我心，每天守护。早上醒，期待光能到，新的一天来到，阳光洒满，洒满。
大鹏横斗太阳沟，明星秀上银发油，锁成古城繁华闹，三日二晚随意跑，捧成饭馆没声响，东山寺边声声唱，孤山巷中有人感谢观看，记得订阅香港背包，有新视频第一时间通知大家。